大家好，这里是天阳玄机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还是看一下这个手相的一些特点啊。我们看整个手啊是厚实软绵啊，而且呢皮肤比较润泽，脑力劳动比较这个，看这个智慧线呢，可以看到这个，看见没有？智慧线可以看到它这个用脑过多啊，而且呢导致这个智慧线断裂，它这个智慧线的断裂会导致精神不注意这个集中啊，很难集中精神，多思多虑啊，优柔寡断。我们再看一个这个啊，这个手相来看呢，整体的运势还是不错啊，主要是不太稳定啊，特别是在中年之前，中年之前呢有一个很好的这个事业运，但是你的感情方面呢烦心事比较多，也不是很顺利啊。总体来讲呢，这个过早结婚不利啊，并且早年呢是很容易漏财。所谓的漏财手相啊，一定是四个手指头都有这个缝隙啊，都有漏缝。如果其中有一个漏缝，那意义就不一样啊。注意这一点。如果是有八字手相面相方面的困惑，可以看一下片头片尾啊。我们看这个手上杂纹太多啊，而且呢这个不利于早婚，偏缘比较多，正缘太老实，也就是意思就是说啊，这个在手相当中啊，除了三大主线之外啊，这个有其他的杂纹干扰，包括这个倒子纹路，看见没有啊，这个很强的这个倒子纹路在这个生命线的起始端，而且呢整个生命线呢太浅，弧度不够，而且呢有倒纹丛生啊，说明啊这个身体方面需要注意啊，这个是大多数是一些肠胃方面的疾病，而且呢整个手相当中是发暗发青啊，发暗发青。整体的事业运势还是不错啊，事业运势是清晰直上啊，这个事业线并且有两条，一条是到中指下方，一条是到这个太阳丘的位置，也叫成功线啊。那么钱财纹看见没有，财运还是不错的，就是这个在感情方面和身体方面需要注意，包括智慧方面呢，这个智慧线也是急转直下啊，弧度不直啊，再加上它这个弧度啊太这个急转直下了，在这个地方看见没有，下垂啊。好了，有关这个手相当中的纹路呢就分享到这里啊，如果是有八字手相面相方面的困惑，可以看一下片头片尾，我们下期再见。